鹿野大园地区办理了水之祭的活动，透过传统的庆典仪式来为地方祈福。活动中有传统的祭典仪式，还有小朋友跳水以及抓泥鳅的体验。准备开始，请作证，中国经、民报经就位。今天是你一年一度哈水之祭，非常感谢，感谢到咱姐姐、咱的长官，以及到咱所有乡亲，水之祭，咱也办了静态一个活动哈，今天是属动态的一个活动。为什么要来办理到咱水之祭？当然，在民国85年，咱就开始来想着讲，咱先民当初是为什么来开辟掉这条丰源圳？那完成之后呢？我常常吼、假日啊，平常时我嘛是在家行，好，一方面是看讲吼，到底有人来不？一方面看这边环境啊。还有水哦，是我们大地万物的这个哈营养灌溉之母了哈，所以说这个哈空气啦，还有这个阳光啦，是老天也在控制的啦。但是这个水呢，今天这个水非常重要哦，我们人为的，我们可以来好好的运用它。透过农村的古早体验，也象征着农村风情以及怀念祖先的智慧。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搭水？就是有13支线，来中间段的请让路，中间段的来，掌声鼓励。并且将客家村的特色展露无遗，期盼大家可以多到鹿野大园地区，好好的来认识人文风情。东泰宣布温格在鹿野乡的采访报道。